就像我们今天最主要的说的就是敢苛求，自有我成就。我觉得这是我的西南人法则。对，对于自己来说也是，希望以后慢慢的也能够有不同的一些突破吧，也随着自己的年龄不断的成长，这样的过程中可以有更多好的角色、好的人物。现在最重要的还是准备我的生日会吧，9月9号的生日会，